这个防盗门的侧门板和这个合页之间的固定螺丝全部松动了，合页和门板之间已经产生了缝隙，还有一个固定螺丝已经脱落了。遇到这种问题必须马上维修。我们现在关门看一下，这个门因为固定合页的螺丝松动，已经发生了倾斜，必须用力拉门才能关紧。从上往下看，这个门有3个合页，每个合页都有问题，我们需要一个一个的维修。最底部的这个合页问题最严重，我先把它修好了，然后再修上面。现在用扳手把中间这个固定螺丝松开，把它拆下来，然后用内六角把两边的螺丝也拆下来。我在拆这个螺丝的时候，先用木头把门垫起来，这样门不会下沉。好，现在我把螺丝全部都卸开了，用1字螺丝刀把2个合页分开，要用力撬才能把它分开。只有将2个合页分开，我们才能插进螺丝刀，把侧门板的固定螺丝固定好。好，现在2个合页都分开了，我们来看这个合页，已经松动的很厉害了，下边的固定螺丝都已经掉了，导致这个合页呢非常不牢固了。我们用10字螺丝刀把它紧固好，然后原样装回去就修好了。